发了一期改造院子全过程的视频，受到了很多网友的关注。网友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我这个竹楼具体的花了多少钱，这个竹楼它能使用的时间是多久。然后今天我发的这期视频就来给大家详细的讲解一下。我们走，然后我们进去里面看一下，这地上的这一堆木头是我用来准备做那个院子门的。现在这个木头放在这里。这边是我整个院子的一个大鱼池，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鱼池。我这个大鱼池是跟这个溪流是连通在一起的。这边的话，因为还没有施工完，这个是下雨下的水，在这个上面我还要做一个那个凉亭，现在也还没有做好。然后在那边的话，那边还有很宽的位置，我还没有计划好要做一些什么东西。然后接下来我们这边的话，下面就是我的这个竹楼，然后我这个路旁边就是这个溪流一直。我这边这个房子，我这里是一个落地窗，然后这边是大门，然后那边这个房间跟2楼我就挺喜欢这样的，就是说在这边做一个小鱼池，这边因为考虑到安全性，我做的比较浅。养一些小鱼的话还是挺好看的。然后这边是我那个一条防盐的排水沟，然后有的时候它也是一个流水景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么好看的这个排水沟其实这个排水沟是跟这边连通在一起的，跟这边连通，在这个木板下面就是我的一个下水道，像这个水排着都是往这个下面排出去。如果这个水沟水满了之后，我那里做了一个坎，它就会从那边下水道排走。大家问的是最多的问题就是我这个竹楼到底是能使用多久。其实竹楼并不是说你们想象的那样，大家随便用一个这个竹子去山上砍那个竹子就可以用来当材料。咱们做建筑的这个竹子一定是要用那种很老的那种竹子，很老的竹子它这个纤维很密实，它不容易缩水，起码是要用那种3年以上的那种老竹子。我们辨别竹子是什么辨别？像有些竹子它表面上会有一层霜，或者是像这种有点疤痕的，这个是已经干了。如果这个竹子没有干的话，它是表面上是有一层很厚的那个白色的霜。我现在带大家去看一下那个新鲜的竹子，我们怎么样去区分它，好吧？我这里有几根这个竹子，像这种竹子你看，放了一段时间它掉皮了，然后它也这个上面这个霜它也不是很白，你看它这边都是比较偏绿，像这种它就缩水了。这种竹子呢，它就是比较嫩。并不是看它的大小来区分年限的，而是看这个竹子你看像这种有霜的这个竹子，至少是1-2年的，它这个霜还不够厚。像这种有这种厚厚的一层白霜，竹子还微微的发黄，看到吗？这个竹子它是有微微的这种发黄。像这种竹子它就比较老一点，相对来说比较老一点。我这里是没有那种特别老的。它基本上那种特别老的那种竹子你没有去清洗表面，它表面上是很脏，而且这种白霜还有那个污垢它都是特别厚。做房子选用的材料，这个也是很关键的。一般像我这个竹楼的话，主梁的话基本上都是选用3年以上的那种老竹子，而且还是比较粗的。也不是说你选的老的，就是说马上就立马就做房子。咱们这个竹子，你不管是老与不老的话，也不是说马上就能拿来用，我们需要放到那个阴凉的地方做一个阴干。我们先进屋，钥匙差点掉下去。我们先进屋看一下，进屋看一下那个。这边之前我在这边的话，就是放了很多那个竹子，你看，因为这个竹子我都是放在这个树底下让它阴干，但是这些竹子已经是放得太久了，有些竹子都已经坏掉了，至少
竹子砍过来至少要放个几个月吧，放个几个月，才能让它去那个作为一个材料一样的做房子。然后很多人又问到我做这个窗户为什么不用竹子啊？他说用竹子这样不是很配套吗？其实用竹子做的话，我以前在山里面的时候也是用的那个竹子做的这个窗户。竹子做的它有个什么缺点呢？它就是没有像这个这么合缝，知道吧？还是选的用木头的话会比较好一点。再说竹子的话，它施工起来，它操作起来可能会相对来说会有一点点难度。很多网友问到，就是他说你这个房子结不结实啊？咱们这个房子结不结实？到我这个房子里面，咱们来看一下。像我这个房子，你看一下它这个形成，我做的这种结构啊，它像一个那个鱼骨纹一样的，知道吧？它是双向都是有这种拉力的，就是相互拉住，不可能像你们说那样，能一推它就能摇摇晃晃。那是不可能的。每一个像那个我每一个这个地方，你看都是这种，都是像这种鱼骨纹一样的这种把它打上去的。用的竹片真的是成千上万，数都数不清的。你像我这面墙一样的，它这边是这样斜的，然后这边的话它又是这样斜的，看到吧？就这样相互的支撑，交叉一样的你们说这样结不结实？做框架的时候，每一个地方它都有那个支撑的。我大概这个房子的话，是有将近30根这个立柱一样的这种立柱。然后像这边的话，这个立柱它是一根完整的竹子通向2楼的，是一根完整的，都是一根完整的竹子通向2楼，它们是一体的，并不是说做下面的时候是一根，做上面的时候是一根，它们是一个整体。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咱们这个房子这个保温行不行？然后我这个墙面是做了有那个4层。我今天就是说为了拍视频，我特意的就是把那个竹子脊，这里有一片，我就把它撬开来了。咱们可以看得到，我这个是内墙嘛，竹片嘛，然后这个就是保温棉，这个就是保温棉。然后我们再到外面去看一下，外面这里我们看一下。然后我这一块是用的一块那个薄的木板，它是相对来说比较薄的木板，然后板子里面就是那个保温棉，然后板子外面就是这个竹片，这个竹片外墙的这个竹片就相当于一个那个装饰一样的。还有问到最多的那个小伙伴就是问我这个茅草，这个茅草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草？其实这个茅草它是假的，它是那个塑料的。具体的应该也不叫塑料，它是一种防那个阻燃的材料。你是用火去烧它，它是烧不着的，是一种阻燃的一种塑料材料。然后反面它是这种茅草下面就是这种有一个这个保温棉，它也是可以那个起到那个隔热保温的这个作用。反面是一个这个棉，这个我是贴上去的，整个这个草是贴上去，然后再用这个东西把它用那个板子把它固定住。然后就是还有很多朋友问我们说，说这个房子会不会很潮湿啊？会不会风吹倒什么的？之前我这里也刮过很大的风因为我在这个树林里面，之前我们去年南昌有一次刮了可能有7、8级的那个大风，我这个房子它还是很安全没事情啊，可能也是不是说我这个房子非常结实，可能因为是这个树的功劳吧。会挡掉一部分的这个风吧。很多人就问到说，你这个房子会不会很潮湿？其实我这个房子它都是离地面有一段距离的。我们往这边看一下，其实我这个房子它离地面有个50、60公分，是悬空的嘛，所以说它潮气是没有像你们说的那样会很潮湿因为它不接触地面的。还有很多网友问到我这个院子里面这个水是不是活水其实我这个水它是循环的。为什么我这个水它会这么清澈呢？然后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我这个自己做的一个这个过滤的其实我这个下面这个板子下面它是整个一个鱼池的一个过滤仓我那就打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差不多这里就可以了。
现在我们把这个过滤窗打开了，这个就是我整个鱼池的一个过滤舱啊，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了。这个就是水嘛，鱼池里面的水，这个是面溪，还有那边一个面溪，这边的话是一个底溪，就通过这三个进水的到这边来，这里也是分3个。像这个3根管子，它是一个散发管。散发管什么意思？就是让这个水在这里面分散，而不是说水冲过来，它会把这个里面的脏的东西冲起来。这个舱它就是一个沉淀舱嘛。你看这个沉淀舱的水，从这边通过这个翻水墙把水翻过去，然后这边是那个毛刷舱，然后水从毛刷舱到这边这个藤棉舱，藤棉舱再从那里通过水是每次都是从底下冒出来的，这边就是生物舱了，然后这边就是清水舱，这个是杀菌灯。这个清水舱这里装了一个这个水泵，然后这个水泵把这个水抽，通过因为我这个管子是埋在这个里面的，通过这个管子把水抽上去，然后从上面一流下来，就是这样一直循环。然后还有一个舱是在这边，我们板子没有把它打开，那边是那个排污舱，就是咱们如果要清洗舱的话，排污的话就都在那边，通过那个拔管子就可以搞定。这个也是我自己基本上东西材料嘛，就是到网上买，然后这个就都是自己做的，因为去买的话可能就是要很贵呀，所以说这些都是自己做的，包括那个桌子，这个也是我视频里面出现过的，像这个桌子啊，还有那个桌子啊，基本上所有房子啊、屋子里面的东西啊，基本上都是我自己制作的。天气好的时候呢，就带孩子们在院子里面玩耍，做一些小朋友们喜欢吃的食物，带孩子们一起种花啊，养一些小动物啊。我发现有很多城镇里面的小孩，基本上放学后都是关在家里。也许我想让小孩们这样更亲近大自然，算是给他们留下一个快乐的童年吧。也经常和朋友在院子里面一起喝茶。自从我返乡后，就开始做电商，在院子里不仅是休闲带娃，也是我办公的地方。我认为生活就是用自己喜欢的方式过日子。